修旁门左道，行卑鄙无耻之事，睚眦必报真小人，打得过啊？打不过，那就下黑手。我叫李烨，一个火锅店老板，店内一桌4个，客官想吃饭，还请一不可离。因为这里都是给鬼吃的。我叫李烨，是个孤儿。大雪天晚上被养父发现，身上只有一块玉佩，取名李烨，经营这家火锅店，如今已经很难维持，快倒闭了。而就在今天，我的命运也将彻底改变。因为火锅店来了2只鬼，正是这2只鬼让我从此踏上了旁门左道的世界。火锅店从此也只接阴间生意。2位鬼哥也给我了1袋鬼钱，临走并留下一句话：我们兄弟俩还会再来吃的。而我隔天也顺理成章的被派出所拉去做口供。原来那2人在1个礼拜前就死了，尸体就摆在停尸房，但不知怎么就自己动了。应该是遇到了影响我以后轨迹的老道，他告诉我他是灵异局的，叫张宝峰，而我也顺利的通过张宝峰把鬼钱兑换了7000元，也让这小店能顺利维持下去。而这一切能让打小鬼痴迷的味道，竟然是我身上的玉佩。因为不久前玉佩不小心掉进土里，紧接着不过1个星期就长出像藏红花的东西，而正是这种东西让阴间的各路大神迷恋不已。而也正是这一晚，我彻底惹上了杀身之祸。2位阴间的鬼差找到我，请我帮他们忙，说我的火锅店味道板正。他们俩犯了点事，想在店里招待1位贵宾，临走时扔给我一本名为《阴阳异闻录》的书。而这本书也让我知道了鬼若想吃人间的东西有2法，要么是附身尸体，要么如百年柳树叶浸泡过的东西。而这本书也是让我以后能成为行内巨擘最重要的东西之一。书里上到风水算命，下到奇门八卦都有记载。而正是这本书，我的道行在以后会越来越高，集天下大成于一身。当我以为能安稳的开店过好日子时，杀身之祸终究而来。我店里上班的一个姑娘张素玲的事，却加速了我成为旁门左道的速度。她爸爸被2位旁门道士施法，便向张素玲索要10万，而我通过阴阳异闻录顺利的解决此事，却惹上了2位左道。故事就得从这里开始了，因为我的人生此刻才刚刚开始。对不起，能看见我？我操！脚杯招地，这他娘的不是人！这他娘的哪里是人多，都是鬼呀！操，一定是哪2个左道，那老东西真野。阴阳异闻录中有记载，苗疆蛊术、巫术、咒术、奇门法术，其中多有杀人于无形的威能。他今天算是见识到了。没想到要关门了，还能再接1单生意，欢迎！小子，那可是红娘子，马蹄要老命呢！不对啊，有点像肉球。什么？无意冒犯，无意冒犯。要在奴家身上，那叫无意冒犯吗？可这里面那位可是红娘子，若她动怒，这小子有点傻，不必和他计较。2鬼拍肩，有些手段。你想活命，就赶紧让这2盏烟火重新燃烧。我叫李烨，是火锅店的老板，这次多有冒犯，若有需要可以来找我。2鬼拍肩，这可是江湖上有名的邪术，可有破解之法？有，但你做不到。若杀了施术者，这2鬼拍肩能不能破？既然躲不过，那就主动出击。白天的老道并没有出现，但李烨清楚，晚上才是这老道动手的时间。徒儿林烨，请师父父死。徒儿林烨，请师父父死。请师父父死。旁门左道300行，唯我遇鬼敢称王。五行御鬼术有点意思。我对武灵失去感应了。这怎么可能？师傅，您的武灵可是极难对付的。御鬼门以御鬼闻名，而五行御鬼术更是镇门法术。五行御鬼术与茅山武力是同源不同宗，其中前者甚至高于后者。不管今天谁来帮你，你都逃不掉。
什么？阴房子鬼气周月，是何等的大鬼物出现？七爷您请。七爷您请，酒菜已为您备齐，就等您老来品尝。香，小子，你这火锅味道不错。我们鬼差在阳间勾魂也辛苦，你这店有没有兴趣一直开下去，专门为我们服务？得七爷赏识，我正有这个打算。你小子倒是嘴巴甜，这顿饭我不白吃。你印堂凶光浓郁，死气环绕，最近定有血光之灾。我有一法，或许能救你一命。至于成与不成，还得看你小子的悟性。七爷请讲。一剑生财。林老板，这件事多亏你，你应该是得罪了什么人。我们兄弟俩工作上犯了一点小错，处理不好的魂飞魄散。我先处理这件事，暂时帮不了你。这哭丧棒和勾魂链你先收好，使用方法我已经写在纸条上了。这是鬼差的法器，不过你一介凡人能使得吗？御鬼门下两重松，旁门左道我为宗。鬼来！你能用哭丧棒？去！御鬼门以御鬼战，世间万物相生相克，而御鬼门最忌惮也是雷法，还有眼前这玩意。此刻林业头晕目眩，就在他以为今天要死在这老道手中时，突然想到什么，拼尽全力大喊一声：“一剑生财！”不好，这是问金草。问金草又称探金草，生长在极阴之地，只要被沾上，基本凉凉。师傅待你怎么样？如亲生父母。你过来，为师。还没等老道话说完，道童已迅速来到跟前。此刻道童才明白自己这位师傅想干什么，想挣脱却为时已晚。因果转贴，师傅你要害我！缠绕在老道身上的问金草，慢慢在道童身上蔓延。小子，你一个普通人能把我逼到这地步，的确了不起，但一切都结束了。旁门左道300号，为我御鬼斩称王，敕令出。小子，今天便是你的死期。谁去杀我？我给谁500鬼币。闻言，众恶鬼这才纷纷离开，迅速扑向老道的方向，随即传出剧烈的惨叫。行了，别装死了，你也别着急，待会儿我死管完你们身上的所有东西，我也会给你来一刀。心狠手辣，倒是修旁门左道的料子。你可知旁门左道？旁门左道最根本的解释是师徒情伤，徒弟想着杀师篡位夺法，师傅想着拿徒练邪练鬼，即为旁门。你告诉我这些，想让我放你？以你的手段是不可能放过我的，我只是想完成我的宿命而已。你的宿命？因为我是旁门左道，所以我想收徒，然后杀了我。后儿林业拜见师傅。随即道童把武林的使用说明书告诉了林业。而当林业听了武林的配料表，也是不由心里一震，想不到这武林居然需要杀足足500人，太残暴了。旁门左道人人唾弃，你想入行可以，以后必要走正道。无妨，正道也好啊，旁门左道也罢，力量在手，行事心定。徒儿接下来做你该做的事吧。徒弟林业，请师傅赴死。随着林业姐姐她的师傅，他也顺利得到了旁门的修炼秘籍。由于火锅店没有什么生意，林业拼命的修炼，也顺利开通了鹰眼，而鹰眼也才是踏上这一行的标准。常人需要借助万物看到鬼，而开了鹰眼则可直接看到。而由于老道的凉凉，此刻武林也成为无主之物。林业通过道童的口诀，成功收复武林。这武林不愧是镇门法，果然厉害。林老板，问题解决了吗？解决了。请问请的是我们这一行的哪位道友？我把他们直接杀，问题自然解决了。林老板，我们下午老地方见。林老板，你不会是修炼旁门左道了吧？拜了一个师傅，他也算是入行了。拜师？谁？就是被我除掉那老道的徒弟。我操！牛逼！刚拜师就把师傅和师爷宰了，师慈徒孝。唉，这妥妥的旁门左道作风。张道友，这正道不也有好坏之分？旁门左道亦是如此，力量在手，事由心定，是正是邪，还不是自己说的算。林道友，这次来我接到一单生意，刚好缺个人手，顺道也介绍几位道友。
看小友浑身阴气极重，应该是修鬼道吧？道友说的没错。奇门风水去冥赋，正一分支格造山。全真一脉，清净派，谢如烟。火锅店老板林业。各位莫要在意这些细节。各位，今天请大家来，主要一件事，一位老板的毛绒加工清洗厂房出问题了，请我去解决。这厂房1个月连续死了7个人，现在工厂停业。怎么个死法？工人下水池捞毛时被水给活活淹死。奇怪的是，这水池满水也才不到半米。此刻不仅是曲明富和霍秋山，就连谢如烟也来了兴趣。看来不是脏东西作祟，就是风水上出了问题。各位情况大概就这样。如果同意，还是老规矩。所谓的老规矩，都是道上的规矩，谁接的活谁拿一半，其余的归其他人。我没问题，我同意。此刻3人目光都看向谢如烟，谢如烟感受到大家看他，也是微微点头，同意。太好了，有些道友此事定无问题。那个老张，这个谢道友很强啊。林老弟，你刚入行，有些东西你还不了解。我们这一行风水奇门，姑姑邪术什么都有，但也有一个排行榜，地磅与天磅各取50人，算是我们这一行的最强者了。至于地磅和天磅之上，那便是黑帮那10位，个个都是能轻松灭掉一个小门派的存在。而林业此刻面无表情，好像若有所思。谢道友也在其中。没错，谢道友可是地磅排行第1。林业虽刚入行，但也知道这排行榜的含金量。正一的3山福禄，全真的7派，还有东北出马仙，能从其中脱颖而出，可见这排行榜的含金量有多高。尤其还能登上地榜第1。土灵，去。你是月鬼门的。要知道玉鬼门全盛时期，可是力压一众旁门左道，可谓是无恶不作。要不是龙虎山天师忍无可忍，单枪匹马便杀入玉鬼门，灭了玉鬼门，至今可能旁门左道早已横行霸道。前不久那老道想杀我，我反杀了他。为了自保，我继承了他的衣钵。他们之前也确实听张宝峰说林业只是普通人，因此众人也没有再问此事。看来地下还真有具尸体，先看看下面的究竟是什么玩意在做地。好了，各位，下去看。就是自己后院长出来的红花吗？这是黄泉花，看样子好像封印着什么东西。没想到人间也有黄泉花。霍老哥，这人间不能有黄泉花吗？不是人间不能有，而是压根不会产。这黄泉花天底下只有一处有，那便是地府的奈何桥下面。林业下意识地摸了摸玉佩，他似乎发现了一个天大的秘密：奈何桥才有的黄泉花，自己后院就有。至于为何会有黄泉花，都要归功于自己这玉佩。这黄泉花有什么功效？这黄泉花乃至阴之物，旁门左道的最爱。不管是炼制小鬼还是僵尸，若有黄泉花辅助，其实力能大大提升。人吃了会怎么样？这都不知道。但是鬼吃了会上瘾，难怪鬼差爱吃自己的火锅。原来这黄泉花还有这项。我好像听到了心跳声音。张老哥，你是不是听错了？我的听风耳是不可能听错的。99盏尸油灯，柳木插地，引阴煞。这家伙不是被封印，而是在修炼。我将陆小凤一不小心穿越到20年后，开启怪物收容系统，接触的召为调查员。只要斩杀怪物，便能走向成神之路。每斩杀1只怪物，我便获得逆天神通，而这口棺材就是给他们准备的。这个老六本只是应聘了地质勘探员，却被749局强行招聘为调查员，只因在工地解决了带血的石头，获得金车之道，无物不斩。我等这一天太久了，穿越至今，这金手指依旧没有反应，看来今天是时候。这陆小凤果然没找错，有事儿他是真生了。自己的金手指怎么还没动静呢？给点反应了。
收容怪物南山顽石未出世，获得奖励金车之道，金车之道无物不斩。如果不是因为金手指的存在，老子早都山号从上了。陆小凤从小无父无母，地狱开局，14岁后离开孤儿院自谋生路，还要读书又没住的地方。如果不是有补助的话，他是真不知道该怎么活下去。说真的，陆老弟，老哥我活了30多年，狠人我见过不少，可像你这么狠，我还是第一次见。罗哥，能加钱吗？加，马上给你加，奖金工资，这个月我给你算2万。东西呢？人呢？什么东西？什么人？能不能说？大哥大姐，不关我的事儿啊，都是陆小凤。随即，罗经理把工地上的事前因后果娓娓道来，外加24K 超清监控画面播放。你最好烂在心里，别说出去。局子里的茶没那么好。明白明白。陆兄弟，对不住了，不是哥哥不帮你，实在是不敢。这东西会有什么用？鼠药，端走。这家伙好像是在数自己住几楼，别7、8数了。老子住1503，休住上海。此刻陆小凤正愁不知道该怎么试验自己金车之道的斩击威力，就有人送上门，这不是活腻了？我将陆小凤一不小心穿越到20年后，开启怪物追人计划，为749局招为调查员。只要斩杀怪物，便能走向成神之路。每斩杀1只怪物，我便获得逆天神通。而这口棺材就是给他们准备的。此刻陆小凤正愁不知道该怎么试验自己金车之道的斩击威力，就有人送上门，这不是活腻了？还以为你多牛逼呢，原来是赶着来送死的。望向嘶吼，换。收容怪物，望向，收容奖励，忘形之位，忘形之位，气行天窗，忘人忘我，天人合一。网象者水生邪祟，亦或山石精怪、食人。道籍记载，则是一种状态，神游天窗，也就是头顶信门，虚无之象，忘形之谓也。是乃天人合一。有了这个技能，陆小凤就能自主掌握天人合一的状态了。网相说杀就杀，要是我们，难免会有一场恶战。哪个？陆小凤是吗？我是陆小凤，你们是？我们是749局的实习调查员，我叫周姐，她叫龙珊珊。749局这个名字，陆小凤简直是如雷贯耳。南山顽石不能随便摆出来的。为什么不能？因为它是天地之精，对怪物有着莫大的吸引。还有这种好事，要是带着它去，大街上有多少怪物，金手指又会觉醒多少能力？可不能乱来，吸引到了木偶师想，要是引来了什么恐怖的东西，别说打了，就是跑都跑不掉。陆小凤，我们想问一下，你是否是在击杀南山顽石的过程中开窍的？什么是开窍？像我们这样的人，被称之为炼气士，只有在遇到外来刺激，亦或者像你一样经过了洗礼，才会显化天赋。洗礼又称点灵开窍，用以天才地宝演化自身天赋，从隐形转为显性。这过程中有一定概率会吸收觉醒，用以点灵开窍之物的术法天赋。那我应该是开窍了。果然，虽然吸收开窍之物的天赋说得过去，但是这个几率实在是太小了，而且一旦成功，那就是双天赋拥有者。是这样的，关于像你这样开过窍的人，749有2种管理标准。第一种是加入749，从实习调查员干起，完成10个任务或者收容10个怪物，就可以转正成为正式调查员。加入有什么好处没？正式调查员会有7血3金和每个月5万块的工资，实习调查员也有3万块1个月。另外，加入749局还会有修炼物资以及修炼功法渠道可供兑换，还有老师指导修炼。加入749有诸多便利，干嘛不加入？当个铁饭碗好像也不错。你刚刚说修炼，这是怎么一个说法？男人只是在死去800年的尸体旁随口说了几句话，尸体却活了过来，竟无人可以阻挡，而地面上更是有无数铁链袭来缠住几人。谢如烟也是瞬间一惊，说道：地磅排行第4的李伯车和排行第11的郭年东，谢仙子的威名我们久仰已久，今日总算是见到本尊了。这是锁灵阵，旁门左道，不堪一击。
你们二人当众。谢仙子，我们自知你的厉害，当然是有备而来。此时的尸体身上有无数黑气喷涌而出，而霍秋山咽了口唾沫，有些恐惧地看着这一幕。此等恐怖的煞气，定是大凶的邪物。就在这时，尸体瞬间朝着谢如烟而来，谢如烟迅速用剑是被震退出去数步，才勉强稳住身形。与此同时，李卜春和郭年东也同时跳下加入战斗。本来只想来刷一点经验，却遇到这鸟事。两位地棒高手，还有那尸体，当真是难搞。当几人都陷入战斗，亦或者被困时，而此刻的林烨也被这位地榜排行的人看到，欲要杀之。自拍什么呢？土灵线。就在土灵现出的一刻，李卜春脚下土地突然一软，双脚被陷入其中。还没等李卜春从震惊中缓过神，林烨又是暴喝一声：“火灵线！御鬼门的五行御鬼术，你小子也是旁门左道。”随即，李卜春立马拿出一块布状东西向林烨扔去。鬼藏印，去！而这块布状东西过程幻化成鬼脸，朝着林烨而来。林烨脸上丝毫没有惊慌，只是淡淡的喊出：“水灵线！”去！此刻鬼脸被水灵和火灵死死缠住，而李卜春脸色也是极其难看。该死，这小子年纪不大，却已炼制出三灵，也是个心狠手辣之徒，怎么在道上就没有听说过呢？而此刻张宝峰处，由于少了一位地榜高手，张宝峰三人勉强能和郭年东打成平手。果然，我这小鬼跟这大凶之物是没法比的。谢如烟此刻也是拿出真本事，地榜第一的实力展露无遗。乾坤离三行风漫，三道屏障出现，牢牢困住这具尸体，尸体丝毫不能动。李卜春看到这一空档，迅速幻化成烟雾，而烟雾过后，李卜春已经咬住林烨。当谢如烟看到这一幕的时候，迅速咬破手指，抹向眉心。以血开空窍，请祖师降下神力。林烨瞬间身体气势爆发，李卜春被震飞。就在此刻，谢如烟整个人气势猛然巨变，握紧长剑，瞬间一道剑气而出。此时的郭年东也是踉跄来到李卜春旁边。清景派的请仙界隶属，打不过快撤。随即郭年东释放一符箓，尸体再次破出，谢如烟他们再一次和尸体对峙。而郭年东和李卜春找准时机，迅速逃走。就在此刻，林烨也要转身追去。林老弟要去哪里？下那二人。林烨撂下一句，也跟了出去。斩草不除根，春风吹又生。此刻二人逃出一段路，李卜春大笑着：“地榜第一不过如此。是，不知道在下是否也是那么不堪？操，这小王八羔子怎么这么快就追来了？”此刻李卜春和郭年东由于刚才战斗或多或少都有伤。不仅如此，刚才战斗也已经让他们力竭，而他们不知道的是，林烨几乎也没多少力气。我操！我操！这他娘哪是什么旁门左道，分明就是挨刺必报的小畜生！林烨看到郭年东马上就要逃走，自己现在已无力追击，随即拿出小刀扔了出去。好巧不巧，刀扎在了郭年东屁股。还是被逃走一个，可惜了。林烨也没有去纠结这些，随即也是在李卜春身上搜刮一番，找到了一个带有4的令牌。谢如烟刚才说这个李卜春是地榜第4，我这就攒了一个地榜第4，自己这也算是出道即巅峰。林老弟，那俩人你干掉没？当看到林烨虽有惊讶，但张宝峰可不认为林烨有本事干掉那两人，毕竟都是地榜高手，不管是谁都不是林烨能对付的。况且对方还是旁门左道，手段邪得很。林烨扔了一块牌子到张宝峰身前，一副很可惜的表情说道：“砍死一个，还有一个被逃了。”几个人都是一猛，张宝峰也是颤抖的看着令牌，满脸震惊。我去，李卜春真被你宰了，这有啥好惊讶的？林老弟后生可畏，刚入行就宰了李卜春，江湖上又要多一位新起之秀。这个牌子有啥用？江湖总有人想出名，而上榜便是最简单的办法。想上榜也很简单，杀了原榜之人，取而代之。也就是说，自己以后便是地榜排行第4。不过现在不是想这些的时候。怎么没伤啊？我以鸡钢钉封住这玩意的期间，徐老哥又用4水困煞阵，再配合谢道友的3行风脉，才勉强困住这玩意。这件事我们解决不了，看来得请道邪出手。正当几人准备通知道邪时，意外还是发生了，一道魂魄突然从尸体中飞出，朝几人袭来。屈明富拿出符箓一扔，破杀符去。
算，还是先解决尸体吧。林道友，旁门左道总归是邪道，若你想入行，我可以推荐你进全真7派中的任何一派。若不舍七情六欲，也可以入龙虎山或者茅山。谢谢好爷，我这人懒散惯了，还是喜欢自由自在。应该就是这家店里了。几位里面请。赵大哥说你家火锅店味道不错，我们兄弟俩勾魂路过，正好过来尝尝。里面请，刚好有空坐。随即2位鬼差就大快朵颐地吃起了火锅，而林烨也是不经意看见一旁的魂魄时，笑容一僵。是曲道友，两位，旁边这位老兄是阳寿已尽了吗？这人明明3天前已经死了，今天却和鬼差一起来吃火锅，就连鬼差也明确表明他阳寿未尽。什么？若是3天前，那活下来的屈民妇又是谁？难道那个魂魄是屈民妇的魂魄？若真是这样，两位大哥实不相瞒，这人是我朋友，但他的肉身还在，看能不能。林烨话还没说完，被鬼差打断。林老板是想让这位道友回到自己的肉体复活吧？没用的，他的3魂已归天，重回肉身也没有用。见彻底没戏，林烨便没有打扰2位鬼差入食，而这顿火锅林烨也没有收钱，2位鬼差也是高兴的离去。看到鬼差走后，林烨随即拿出手机，分别拨打了张宝峰和霍秋山以及谢如烟电话。奇怪的是，电话都没有接通，林烨只能关门回家休息。怎么你们的电话都关机了？叶青接了一单生意，是对付一只水鬼，我和霍小子去解决了，事情解决了，但那狗东西拿钱跑路了，手机还进水了，刚刚换的新手机。谢如烟没和你们一起吗？没有啊，要是谢道友在，他敢白嫖，腿给他打断。闻言，林烨把屈民妇的事说了出来。林老弟恐怕此事没有那么简单，我社的人来头很大，这件事我会托关系查，要是屈民妇来找你，第一时间通知我。随即林烨答应一声，挂断电话，准备入睡。谢如烟这个时候打来电话，可当林烨准备接通电话时，脚下的土灵发出警告。这位道友来我家里做客，怎么不通知我一声？我这人胆子小，稍微有一点风吹草动就会乱出手，若待会伤到和气，可就不好了。林道友当真厉害，我已经收敛气息，没想到还是被你发现了。若不是知道你刚入行不到1个月，就你说出来，恐怕我也不会相信。不强一点，恐怕早就被你们这些老家伙给搞死了。一个刚出道不到1个月的新人，就能斩杀地榜第4的李卜春。我很好奇，这具身体下是不是藏着另一个灵魂？我可没有道友这夺舍的本事，我就是我。此话一出，屈民妇眼神一变，你已经知道了。道友深夜拜访，难不成就单纯来讨口水喝？你既已知道，难道就不怕死吗？死了。武灵剑。道友，我虽刚入行，但不傻。若你有自信能杀我，恐怕早就动手了，何必跟我废话？你虽强，但是即使打不过你，我也让你拖走皮。看着这武灵，屈民妇饶有兴趣的。御鬼门的5行御鬼术，而且武灵都已练出，难得啊！自从30年前那一战后，御鬼门便在江湖销声匿迹。我倒也见过御鬼门的弟子，但最多也就练出3灵。你小子倒运气不错，不知是继承了谁的衣钵。说来也巧，我师爷和我师父不小心带过面了，所以才继承了。屈民妇愣了一下，但随即满脸欣赏。你小子真是修旁门左道的料，今日一见，果然不同凡响。旁门左道又要出一位天骄了。你不是给李卜春报仇的？李卜春死不死与我无关，他的死能换来一位旁门左道的天骄，我反倒很开心。有趣。屈民妇说罢，随即抬手一挥，这是母子同心骨，只要你捏豹子骨，我手里的魔骨就能有感应，并且锁定你的位置。若有需要，可以随时捏豹子骨。说完，屈民妇消散不见了。我能进来吗？你什么时候来的？你们聊天的时候我就来了。还没走远，你可以追上。我打不过。林烨先是一惊，本来以为对方和谢如烟差不多，现在看来对方应该真是想和自己做朋友。随即林烨拿出一只子骨，这个给你。若被他发现，你把蛊虫交给我，万一回来报复你怎么办？想来他早就知道你了。
特意给了我2个。此时谢如烟看着林烨欲要说话，随即林烨开口：“打住，我这人无拘无束惯了，不喜欢拜入哪个门派。”见林烨态度坚决，谢如烟这才作罢，随即起身离开。只要你不做伤天害理的事，若有需要，可以随时联系我。哟，赵哥、王哥，最近少见呀！林烨自从帮助赵焕和王静后，他们现在已经处成哥们，并且据说赵王2兄弟还是白无常七爷身边心腹，林烨自然要搞好关系。我的办法，随借势多。今天难得卯你头线，来你这里改善一下伙食。还是老样子。2位哥哥稍等。2位爷，放了我吧。行了，别争这4处，你得了癌症，而且阳寿已尽，乖乖跟我们下地府吧。林小弟，现在生意好了，一个人忙得过来吗？哥哥，谁敢来这种地方上班呀？兄弟，我给你推荐客人。谁？随即召唤看了看身后的魂魄，林烨也瞬间秒懂。可是这样行吗？地府人手不够，正需要人才，我操作一下就能让他留在你店里打工。况且你开这火锅店也是为我们鬼差服务，也不算暗箱操作。那感觉好啊。此后，这个叫宋哲的魂魄就给林烨当大厨，林烨也是给这位员工每月1万块的工资。林老弟素来马大姐粉地，有关。他仅是一个做火锅的老板，却被拉来保护高官，只因入行1个月就能秒杀修炼2年半的第4高手。林老弟，有没有兴趣跟我接一笔生意？啥生意？保护一个人，杀人。这人很重要，是缅甸的一位高官，因为他们最近不是内战了，来昆明谈话，所以你懂的。张大哥，这件事我于情于理都要帮忙，只是我这微末道行，顶多凑个人头，我怕我掉链子。林老弟别谦虚了，你现在名气可大了，入行1个月秒杀地榜第4，江湖人送道号遇鬼道人。啥？遇鬼道人？我有这么刁吗？况且区的高手又不止你我们顶多就是辅助一下。那行，说好了，我就是凑数的。这件事我尽量，但是结果我保证不了。有你这句话就够了。随即林烨开上他那280手，法拉利载着张宝峰去了任务地的酒店。不好意思，带朋友过来，耽搁了几分钟。阿弥陀佛，张道友来了便好。张老哥，我还以为你不来了呢。随即张宝峰满脸笑容向众人介绍身旁的林烨，这位便是我请来的朋友夜来香林烨。夜来香林烨，这名字听得怎么这么耳熟？正当老汉思索时，旁边青年凑到老汉身边。爷父，这就是最近名声大噪的遇鬼道人林烨。随即老汉猛然反应过来，看着林烨满脸笑容。原来是林道友，久仰大名，鄙人黄希才，走阴派外家弟子。这小子是我的徒弟陈建。与此同时，那2位和尚和2位女修也齐刷刷看了过来。他们早就听说旁门左道出了一位新秀，刚入行就宰了地榜排行第4的李卜春，长得白白嫩嫩的，还有一点小帅。黄大有妙赞了，侥幸而已。随即张宝峰也是给林烨介绍起其他人。林老弟，这2位是广济寺的德亮和尚和德明和尚，这2位是正一脉华山派的弟子杨道友和夏道友。林烨当即就给各位一一抱拳，算是相互认识。随即张宝峰也是把今天的任务给大家详细讲解一番。其实这次任务不难，只要撑过今晚，等道协请的高人来就行。他仅是一个做火锅的老板，却被拉来保护高官，只因入行1个月就能秒杀修炼2年半的地榜第4高手。接上集，傍晚当2人开始执行任务时，林道友，张道友，楼梯有情况。林烨和张宝峰对视一眼，就准备前往楼梯口。林烨想到什么，看向张宝峰：“老张，你去电梯口守着，我去楼梯查看情况。”什么情况？刚才有一道人影，我师傅他一个人追了下去，到现在都没有消息。你在这里守着，我去看看。当林烨向前走时，一道身影突然涌来，林烨随即暴喝一声：“土灵线！”当林烨想要向前看时，就在这个时候，一阵脚步声传来，只见黄希才跑了上来，满脸着急：“林道友，快逃！”还没等他说完，身后就密密麻麻来了很多像四不像的爬虫类东西。卧槽，这么多！
这些究竟是什么玩意？好像是缅甸类似僵尸的沙灵娃娃。你可以解决吗？这些玩意单个实力不强，但成群结队就不好对付。随即他们带上陈剑，三人跑到酒楼去。看着身后的那些东西，林业直接掏出凝煞铃，嘴里念念有词：阴灵响，万鬼现，八方恶鬼莫要藏，听吾号令，来。师傅好多鬼啊！这手段好像是御鬼门的换鬼术，难道灵业师出御鬼门？要知道，御鬼门以御鬼术闻名江湖，不过30年前被龙虎山天师把老窝给端了，从此在江湖上销声匿迹。而林业这一手，也让这位黄大师震惊不已。林道友，以你现在的实力，能御这么多鬼吗？随即林业摇摇头：啊，那你换这么多鬼来，万一失控了，我们岂不是？是吗？等我走后，把我练成僵尸吧，将自己最美的模样永远留下。哈哈哈，娘子，定会以我的方式让你长存。他把女友练成僵尸，女友却变出鬼魂保护他，而且就连抓他的警花也向局长保证他不是杀人犯，就连局里出现的大案也请求他帮忙。这是最后一天了，若是破不了案，你们的职业生涯就这样。我有件事想拜托你帮忙。说来听听。是这样的，张家千金和女婿来投资，由于千金有孕在身，休息由保姆照顾。她丈夫参加商会，但张千金住所起了大火，而此时保姆不在家，最终一大一小死于非命。而张老爷子一直觉得是谋杀。抱歉呐，我没兴趣，我只想回去练僵尸。看着王云无比欠揍的神情，真想过去狠狠揍对方一顿。要不是几天前所见一幕，任盈盈打死也不会求这个神棍帮忙破案。深藏病祸，尸体都摆在隔壁验尸房，你还敢狡辩？法医已经检查过了，死者生前有过性接触，他身上全是你残留的青春。她是我前女友，所以我们之间发生点关系，很合理吧 ？What？ 既然是男女朋友，那他叫什么名字？自己这个一日男友真是不称职啊！云哥，你是个好人，别人以前都只会说晃的姿势，只有你会安慰我，还要再加2个钟。云哥，我想青春永驻，等我走后，你将我练成粽子吧，我想将自己最美的模样永远定格下来。爹，继续给老娘编。其实我是阴阳先生，是他自己要求死后将他练成僵尸。阴阳先生，僵尸，永驻青春。你这是暴力执法呀！此刻王云像中了定身术一样愣在当场，并且流血流血。任队，他好像被你劈出内伤了。不对，是任姐你走光了。顺着目光看去，穿着短裙的任盈盈这一姿势，正好中门对准了王云的脸。任盈盈可是他们警局警花，冰清玉洁，连恋爱都没谈过。你刚看到什么？粉红色？什么也没看见。这川渝暴龙性格太强势了，可也是真白。他不知道任盈盈是不是全身都这么白，以他猜测，最少白了87%，剩下的13暂不清楚。我的女友尸体就在隔壁，我要是不能让她亲口解释，我就直接认罪。老娘倒要看看你能耍什么花样。王云走到尸体前，唏嘘不已。从小他父亲惹了因果，导致母亲死于非命。这辈子陪他最久的女人，就是眼前这位女子。老祖传牌令，金刚两面牌，千里拘魂阵，快入本性，魂归来兮。一阵冷风袭来，众人打个冷战。只见女尸像弹簧一样，板板正正的坐了起来。对呀，诈尸了。原本傲意十足的任盈盈，脸色也刷一下白了。那双修长、充满力量感的双腿不断打颤。看吧。我早就说了，年轻人判案不要武断，我真的是阴阳先生。所谓君子报仇，10年不晚。王云这老六报仇，一天到晚。绝了，实在太绝了！老头入行这么多年，第一次看到如此神乎其神的绝技。云哥，对，是我，在那边没人欺负你吧？没有，你每天给我烧香，大家都知道我有人罩着，干什么都很顺利呢。那就好。如果有人欺负你，列个清单给我送梦里来。老子干不过活人，还干不过死人。云哥把我换来，是你答应我的事，要成功了吗？本来到了关键时刻要成功了，这些警员将我一把带走，还说我杀了你。你把我们之间的事解释解释吧。对不起，云哥，我也不知道会给你带来那么大的麻烦。
此刻被亚麻呆住的众人听了尸体的死因后，一个个都呆呆地站在原地，一动也不动。云哥不是坏人，他是好人，我见过最好的人。行，软软你先回去吧，我答应你的一定会办到，保证让你以另一种方式在这个世界活下去。各位当事人解释清楚了没有？几位警员脑袋一晕，头皮发麻，差点倒下。袁莹莹也是目光呆滞，久久未能回过神来。旁边的王朝马汉眼中透露着浓浓的崇拜，要多恭敬有多恭敬。若能学得一招半式，那前路岂不是一片坦途？等有了这种手段，局长都得巴结。他真的一辈子不可能相信死人也会开口，甚至还可能让自己办一件冤案，使得王云锒铛入狱。想到这，高傲暴躁的他竟弯腰道歉。抱歉，无碍，谁没有失误呢？我现在能带着尸体走了吧？你可以走，但尸体不行。任盈盈话刚说完，忽然兜里的手机响了起来。这是最后一天了，若是破不了案，你们的职业生涯就这样。咱就当交个朋友嘛，多个朋友总是好的。以后姐罩着你，你办什么事都会很顺，你说呢？阴阳本是无敌路，多个警察多条路，似乎也不错。不过你得答应我2件事。第一，我想要回我女朋友的尸体，答应她的事得办完。这不符合规矩，不过我会想办法。这第2件就是我很怕黑，所以下次来你能否穿上黑丝？没别的意思，我就是想挑战下我的软肋。听到这些话，任盈盈双拳紧握，发出咯吱咯吱的声音。黑丝这种东西，你想死吗？这随你了，你也可以不答应的，反正我也不想出手。如果有下次的话，滚川，老娘肯定没有下次，哪有这么多疑案？云哥听说这次上头会开干破案，我们局里能不能保住经费和上升名额以及这职位，就全靠你来啊！云哥这次靠你了，我们北局次不如南局。据说这次他们请来了一位警校天才，半年就破100多起刑事案件，破案率100%，被誉为刑侦之王的林峰。他都来了，我记得以前在警校时，他还追求过人杰你吧？被你屡次拒绝后，好像一直与咱作对来着。娘们唧唧的，我岂会看上他？哟，想要成为我的男朋友，要么在武力上征服我，要么在智慧上征服我。哼，他凭什么？一尸两命，怨气不得散，横死。若不给他平息怨气，恐怕以后会出问题。出什么问题？正常人死了是游魂，他们这种含恨含冤，带着仇恨死的叫鬼煞。鬼煞在医院这种地方会成长，吸收各路怨气，成长为厉鬼，后果不堪设想。人队，你们这是要做法吗？本局里啥时候信这个了？这位是副院长，这位是主任，医院的负责人。这位是王大师，我们打算将死者鬼魂换来，看看能不能查出点东西。人队，我知道案情狱卒你很急，但你先别急。好啊，要是有鬼，那让这些尸体起来跳跳舞的，我顺便拍个视频，记录美好生活。哟，你们真想看太平间尸体跳舞？我从没听过如此过分的要求。既然如此，那就成全你们。听完这句话，3人瞬间一惊，连忙就要去阻止，可是迟了。只见王云食指一指，接下来众人就看到眼前。2位医生目光呆滞，瞳孔涣散，脑瓜子嗡嗡的，只觉得一阵天旋地转。这是幻觉，绝对是幻觉，一定是夜班上多了，幻觉，没错，是幻觉。那个王大师能不能尊重一下死者？看着这位女暴龙都快哭了。要知道她出道这么久就没这么低三下四过。王云收了神通，并让死尸躺好。你把你冤屈说出来，我会给你报仇的。是孙子，我怀着身孕，不方便参加商会，让我丈夫带我去，而我则在养胎。为了让我安心，他还给我特地找了一个金牌保姆。没曾想这个保姆是他相好的，而且还给他生了个儿子。这么多年，我把他将从贫穷扶持到了富贵，他却跟我玩脑筋。见我快要生产，他就和他相好的谋杀。趁我睡着后，那贱人将门窗密封，把天然气开成了最大，又把电饭煲和烤箱开成了定时启动，里面放火柴，然后他便假装出门买菜，实则是躲避这场火灾。可他们不知道，我死后魂魄一直跟着他们。我亲耳听到他们说了计划，
他们花着我的钱，住着我的房子，把我买给宝宝的东西全拿去给他们孩子用了，转吧还骂我傻子，我真的好气好气。这人居然可以恶毒到如此地步！孙子，畜生啊！你放心，这件事我们一定帮你处理好。你父亲怀疑这不是意外，一直委托我们调查。明日市里也会来领导，到时候给你公道。我不要，我要他死。活人的公道是给你父亲和你家人的，至于死人，我还给你先进来，到时候我来安排。他不仅不怕鬼，反而这些鬼在他面前都很听话。他只是朝着千万只鬼拿一物，瞬间这些鬼立马听他指挥。不能换这么多鬼来，自然是有办法。随即林业掏出一个袋子，对着这些鬼物说道：“杀一只这玩意报仇10枚。”此话一出，无数孤魂野鬼齐刷刷朝这些玩意扑去。看到这一幕，陈健满脸懵逼，看向旁边的黄希才：“师傅，法术还能这么用？”为师也是第一次见。可恶，这华夏小子居然能一次性换这么多魂魄来帮他。去看看其他人。是。随即女子控制着壁虎就准备移动。就在这时，土灵突然从墙壁中出来，看着这壁虎，土灵张开嘴巴，一口吞下去。我通灵兽被杀了，对方发现我了。这怎么可能？对方究竟是何许人也？要知道，变艳的通灵兽没有任何灵压波动，与普通的壁虎没什么区别，可以说根本不可能被发现。对方究竟是如何发现？黑桃大人已经下令，今夜必须除掉那高官，不管对方是谁，今夜必须死。而在大厅中战斗也很快结束，林业没有一点高兴，反而哭丧着脸掏出铜钱，开始挨个结账，心中逼2000铜钱没了。哎，这一招好用是好用，就是太费钱了。就在众人以为危险已经解除时，只见一道人影走来，黄希才一步当先。这我来。阴阳行走，隔岸有阳，以阳生火，诸鬼破散。话音刚落，黄希才猛吸一口阴气，口中喷出一道火焰，火焰朝人影扑去，但炙烤半天，却只是烧掉人影的衣服。三人这才看清楚，这不是人，而是一个木偶。真木偶不怕火，奇怪。就在林业他们有下一步动作时，杨霞与夏燕跑了过来，两人一左一右，手中桃木剑电弧游走，同时砍向木偶。就在此时，木偶眼睛一红，速度猛然提升，瞬间。什么？随即，林业与黄希才见状，同时攻向木偶。哎，这木偶真奇葩耶！林老弟，我来助你。随即，张宝峰大喝一声，直接冲杀过来。哪吒，来得好！可没当林业高兴，啪一声，我这个糟糕，以他娘的来斗我的吗？正在这时，林业想着下一步怎么办时，多少波罗蜜，这是佛家的金钟罩。这究竟是什么玩意儿？几人看了看，都没有说话。这个时候，张宝峰来了精神，好像是阳寿木偶。这木偶之术本是东南亚的术法，水火不侵，刀枪不入，唯一的缺点就是与阳寿凑合。那可有破解之法？有，控制着木偶不可能距离太远，此人定在这栋大厦内。大厦这么大，想找到控制者谈何容易？我有办法。我们走阴人本就是行走在阴阳之间，倒是有法子能找到那人。随即，黄希才从包里掏出一块有八卦图案的白布，随即又在4个角摆上一根白蜡烛，然后在中间撒上米，最后点燃蜡盘吸而坐。千人地方，绿路险张，今日寻人无处可藏。哇哦！以米问天选人法，这你也知道？这寻人法可大有来头。普通的寻人法，要么需要被寻之人的生辰八字或者贴身衣物这些，但这以米问天寻人法却啥都不要，就问你屌不屌？有点意思。黄道友既然用出此法，不出意外的话，对方肯定无处躲藏。就在这个时候，黄希才突然一口鲜血吐出，脸色甚是苍白。没想到对方也会类似的法术，还能克制我。此人是高手，能挡住我的窥探，并且以法反噬，不简单呐。老黄，有把握吗？有，但需要时间。对方不简单，我有把握能斗赢，但至少需要2个小时。此刻在场的众人都鸦雀无声。就在众人不知道如何解决时，让我来。黄希才有些意外，他本以为林业只会遇鬼的法术，没想到还懂这个。林道友，你也会寻人法术？不会，不过我有其他办法。